看看你那养哪个兔嘞，要给你整开点看看啊，真的嘞，真的。我今天上回见俺岳母的时候，那喂那喂兔啊，喂鸡啊，是吧？这样喂，这兔啊，喂那鸡啊，哎呀，还嫌喂太多喂，让。这下小兔可下小兔哟，出来，你看，哎呦，那就是啥样的？哟，这小兔可多呀，不能吃，能吃吧？自己跟俺那谁牛一样的，这还不能吃，再来吧，还能吃啊？叫俺爸爸谁再来这拿药呀？给你，给你弄俩，行了呗？要呗，再要呗。你看，跑出来，哎呦，好漂亮嘞！嗯，你看。不摸了过，嗯，能摸呗，能摸的不好，别看着老多要的，嗯，这不摸了，反正等他累了能吃。要，接着又掏呗。那你得割草啊，你不割草是不得，不割草到家都丢了。嗯。叫你也割草。哎，牛家行呗，大家的地方的你的割草，是呗？牛俺也知道他地方，牛俺老早了，牛呗，要钱呗？不要，啊？我家加油，你加油，你加油那个，你抽不？没有，那都吧。哎，都吃完了，都吧，都吧，都吃完，不来吃了，麻烦了，不啊，真不来，黑个还在家里，黑那娘啊，那没事，你要在家也没事，不来是了，等个下回了吧，下回，哦，下回等个有时间了，可能那给大家，我给你个钱儿。不麻烦了你，我就说给你个钱儿，你到家给他爷爷买点事儿吃。不，我让俺不，我他们姐也不在家，我也去不了。要我能去，俺去的去开小车去，俺也反正也不能。你没啥事，不用补。那俺等个，那你等个啥时候俺别回了，你去俺这里。不，我那我也去不了。不是是那，不麻烦了啊。别说。不。那是那还。那。我不，你要是这样对了，俺都不能来了。不说了，那别再。这啊，也没俺娘这呢，你也不好吃。哦，俺娘家没。俺娘的腿没事。俺爹，俺爹人家壮。俺爹壮。嗯。俺娘，俺娘吧，她这么那个样嘞，这么离不开药，吃药的。啊，我说了，你吃药也真是的，你真难着。我这腿儿，可不吃药，吃吧哎，你只要吃药也是不行。嗯。大家歇歇，歇着，养养。哦。养养哈，每天那药。嗯，这多吃是呗，嗯，那大家要你这的那，我不，你看着我说不要都不要，你不要是的，你叫我叫狗要跳叫喊撵你，让他不要撵我了，把你撵走就这样啊，不要你明白，那另外这的那。